我赌这把我先死回来。尖儿是最小的吗？尖儿最大，二是最小。那我烂了。我操！我操！这把我先说好了，谁要是能跟我跟到碎船，我直接动手了啊！我有个钥匙，我自己去开嘛。我靠，好浪费时间呀！医生给你吧，你别下。哎，北子哥，你把什么都扔了，直接啥呀？怎么就六块煤啊？北子哥扔煤，北子哥扔煤，怎么可能？我吐了口痰，你别。吐了痰，不要扔煤。吐了口痰。别杀他了，你走吧。那你走吧，给他个体验。你走吧，你走吧，你走吧。我们放你走了。你游泳的时候再扔煤，华老师，你这太明显了。我面扑腾扑腾扔俩煤。你老我怎么办，观众朋友，这怎么玩？你快走吧，两分钟之后我看见你就杀你。给我等着的。你快走，你三十年河东是吧？看到你摸着杀你。呀，北子哥，你是狼啊？我不是狼，我走了。我知道你是狼。我在搜东西呢。我可以打你一枪。你别打我一枪。他们，哎，说不清了。就让我一个人带着这个所有人的那个什么，我独自承受吧。我去山洞里了，很难受。我被大家所误会，我被误解了。花老师，你去前面屋子里发育，然后晚上你可别被冻死了，花老师。晚上烧记得要去暖炉，你要放暖炉里面烧点东西，不然你会死。总长，他可是狼啊！他现在只是一只可怜的狼而已。这怎么玩呀？就你晚上的时候就找这种小营地，你看到没？这里有个小营地，然后你到里面，然后你就把木头放进去烧温度，然后你要是饿了你就吃人肉，就那里面小营地里面会有这种尸体，你到那个尸体里面去挖人肉，然后挖人肉 okay, okay. 你就直接吃，就不用烧，不用烧熟。我不是狼，都知道你是狼了，你被他们骗了。看见你就杀你！哎，我怎么打不过你啊？这啥呀？这是？哎呀，我真的是我放你一路了，你还来卡我？不是，我就正好进山洞里就看着你了，你还有多少血啊？我都被狼打没血了，你都卡不过我，怎么办嘛？花老师，我都不好意思杀。怎么放你呀？给他放到床上去吧。给你，你别打我的。花老师，好好睡一会儿啊。这的人肉被剥了。花老师剥的。没有，花老师剥的，花老师剥的，我看着他剥的。行，不是我。哎，没事，是你就是你。我是一只来自北方的狼，走在。我要干嘛呀？我都不知道我要干嘛。嗯？哇，你干嘛呢？我不知道我要干嘛。掏了个大骨刀。我教你，你别动我，我这次把我教你。我不动你。你骨头吧，你把骨头拿了，然后骨头干嘛？三根木头造图腾。三根木头造图腾，咱怎么造呀？你摁 Q， 然后把鼠标移到右上角。摁 Q， 啊，摁住 Q， 把鼠标移到右上角，然后放下，摁左键就造了。你能告诉你队友是谁吗？我不能、啊，那我走了，你自己研究吧。Okay, 然后你冷的话 okay, 吃人肉啊，吃肉能回暖， okay. 生肉，拜拜，拜拜。我冷了，我死了。操、我不会玩，不玩了。可以上床。哇，那我不是死不了了。我活了，我要干嘛呀？我都不知道怎么弄火、啊，找木头。我打狼了，那我不知道是谁。前面这是谁呀、啊、？Hello， 喂。
花老师，没事没事，差点我就给你崩了。你怎么样？我还好。活得还好吗？我还好，可以。在努力的，在努力的活着。木板哪里有木板？啊，来来来，我给你来，地上地上。给你扔六块，不要这样。你家的木。哇，圈养狼人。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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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来来来来，像这个坟头，你把它 A 掉。哦，就可以拿木板。懂了懂了，我现在在这生活了，观众朋友们，我是一个在这生活的人。呀，我看到了花老师，我去给他来一枪。他要给我来一枪？我只想要平静的生活，我要安安稳稳的过日子了，在这边一个地方，我要归隐山林了。啊，归隐山林，加油！你们那个什么好好活着，人类。啊，好好活着，好。平凡的一生。操！我他妈怎么又是？北极哥，咱们这次别把煤扔了。OK OK。啊，我跟你说，爸，就是上把。外面这个煤我两个狼打的。他在瞎说 ，A 哥在瞎传我之前的丰功伟绩。搭个煤，开船。帮我看一下前面有冰山吗？我有个盲视。往左开。不对劲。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坏了。往右打五度就能直开了。哎，我在这个船边上，我没上去，咋整啊？你沿着那个路一直往前跑，沿着左边的路一直往前跑。三哥是狼，快去救局长！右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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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快快！快快快！大杨哥是狼，我来救你，局长。咱们杀那个是北子哥在船上吗？局长在哪？在船上不？怎么你要干嘛，大杨哥？你想杀我？大杨哥，你以前回家的。我是狼，那你妈谁有钥匙？他们在哪？我是一名好狼。先把我救出来，咱们有话好好说。我有话要说。这把呀，是这样的。这样的。北子哥是狼。这样的。是狼。当你即将面临成功的时候，不要大意，或许还有意外发生的。我想带他走。花老师也暴露。我就想知道，这游戏输赢那么重要吗？大家一起玩游戏的时候，最重要的不是输赢，而是要开心。你们正常玩，我跟北子哥，我带他玩一把那个啥，我就是教教他怎么玩。你别乱讲，我真无语。不是你还不要听信他。把门关上，我给个礼物啊！我真不是。走吧，我带你玩去，北子哥。我不跟你走。你跟我走不走？那我走了。不是，我真不是狼。没有，我想带他到图腾放技能的。完了，我卡 bug 了。你往后退啊！大杨哥在哪儿啊？完了，我卡 bug 了，上不来了，受不了死了。你上哪儿啊？你上呀！我睡觉了，我不玩了。你别、啊。坏了，大杨哥。大哥被油死了，完了，翔哥没了，大哥油死了。那你怎么教北子哥呢？花老师，你是好人。大杨哥临死之前，翔哥陷害你的，来来来来来，你吃你吃。他临死之前，那个他想死之前污一个人，真的是太坏了，不行，没有人废血了吗？我给你们打针，给他这个，看到没？这个手黑的这个，对对对，就给他打一针，给他扎后面，右键再按左键，哎，右键按左键是吧？哎我操，给自己打了。哎呦，这样左键，哎，你怎么瞎告诉我呀？是谁呀、啊？他告诉没有？我跟你说，刚才我去捡我尸体了。刚才大杨哥追杀我，你帮我开了一个雾，我才跑出来的，你知道吗？特，我尸体在那儿。花老师，哎呦，还怎么还拿古刀呢？啊，在船上抄的是没有用的。你别胡说八道，这个芒果怎么一直捂我呀？我受不了了。在船上拿古刀招食鬼是上不来的。你为什么给我船上是放个夹子啊？没有啊，你别胡说，哪有啊？那你上来，你看这个东西，你看这边这边。哎，我操，这谁放的？你上去，这也太缺德了。你把你的那个飞刀，就是你爽这个斧子右键，然后朝着这个一扔，它就掉了。对对对对对。谢谢你别啊给你把这剪了，就按 Q 往右边滑一下，是那个就是建图层。我没有你，哎，你们都被狼给骗了。我要被你骗了。他们真正的狼还在船上为非作歹。不是为非作歹这个词从一个狼人嘴巴里面出来，这个词也在假的呀。哦，是不是木头不够啊？
你别走，局长，我走了，船上危险，我帮你杀他们。我们怎么打熊呀？我们就杀熊，走。在哪里？哪里打熊？我来，让我来。去打熊。我也去，我也去。你不会背刺我吧？我不会，我不会，我真不会啊！我做不出这种事，这是我最后的底线。我跟你们一起打熊。嗯、啊？谁又偷偷放食尸鬼了？谁？是谁？是谁？船上有谁？是谁？船上有鬼！干他！先把这波鬼接了，船上有鬼。我就说船长有问题吧。哎、我操，有谁不在这儿啊？原来船长是不是狼啊？为什么你拿了个古刀？我刚在地上捡的。